我是杨祖玲，欢迎收看休息的迄一天，耶！超赞的！今仔来到关庙这个所在啊，大家人是毋是会想着往来啊？毋过其实今仔日咱是要去收成笋啊哦。我伫遮有熟悉一个个性足够水的妹妹，今仔咱来去看卖啊，伊平常时拢咧做啥物货？啊，再讲啊，拜拜去。哦。呀。我第一届真正大米买这竹笋仔园内底，还要一支，我嘛要一支，无啊，阮两个摕一支就好啦。你摕这就是你讲的要迄落什么货？放下香，好，放下香。爱讲你点这讲有效？有吧？真正有哦，有差。所以这只大片，这全部的笋仔拢是爸爸的。对啊。哦，安尼你敢知影要安怎找笋啊？就是头有出来一点点的头，啥物头？笋仔的迄个尖尖的。哦，安尼敢会当找互我看卖啊咧？迄叫做笋尾啊。吼，爸爸讲迄叫做笋仔尾，迄毋是头哦。哦，啊你敢会当找互我看卖啊咧？这个。对。哦，安尼这一点点买的就是啊。安尼这还做真足找才找会到呢。对啊。这。这个头出来伤济啊。哈？安尼就出来伤济啊？安尼袂使？黑出来伤济，会出青。出青是安怎？就是你食的时阵会苦苦的。哦，就是伤老啊，就对啊。原来是安尼哦。这个，这安尼敢会使？会使。哦，安尼一点点买就是无出青。对。啊，吹得了就给爸爸。是，就是用一个叶啊。叶啊？甲伊用来插落。对。你家己当试一道，互咱看卖啊。你是要几支板就来啊？好，我甲你斗3工。嘿。看袂，看袂落来。好。甲伊插落。哦，敢是为笋仔插落？不是，是伊的软软的头，伊的松松的，你就甲伊插落就好。啊，所以你插安尼，爸爸等下就会知影讲遮有笋啊安尼。对。哦，安尼我来试一道好无？好。好，啊，找一个笋啊，我搁找一个哦。这个。哦，好，这个，啊，就插在边啊。对。安尼爸爸就会知影。这是阮爸爸，爸爸你叫啥物名？爸爸叫做王庆贤。你平常时喜欢食啥？爸爸较喜欢泡茶啊。你咧创啥货？爸爸咧甲裤头拔落山，你要看本书无？好啊。好啊，爸爸带你来看哦。倒位？这你有看的无？这有本书耶。有呢。阮爸爸足厉害，知影足侪代志。爸爸拜拜。拜拜。啊，无咱来比赛，看谁先找到3个。好。好，先做3个记号。安咱就
分头去找。好，啊，先找着啥？就讲我找着安尼。帮阿休，你白无？你要互我啊？嗯好，你真好哦，我客气哦。啊，你等下就是找三个哦，好看上上紧哦。妹妹，我拢浪费时间伫咧压这孙仔尾呢，这拢压袂掉，手有够疼。放弃，换一支。妹妹，这孙仔尾要安怎压啊？是安怎你遮紧？是安怎你会当遮顺？就是找深色台。哦，就是看就是看有一个较深的所在位遮按。真的呢？哦，我学起来，好，安尼我等下速度会当足紧的啊。加有一个。再搁一个。过爸爸遐吹。妹妹，我找3个啊。你嘛手机嘛吧？啊，你种几个？2个尔。啊，你搁找一个，啊，咱就叫爸爸帮咱看，好无？我甲你斗找。加有一个。这嘛一个。哦，这完全头拢无走出来呢，好，安尼，所以才甲插落。安尼你就已经变做找4个啊。好，安尼咱会当叫爸爸来甲咱迄落。好。看卖来甲伊。像这孙仔安尼就会使啊。哦。啊，你乌开落来，爱看伊的孙仔有够长袂啊？啊，伊这安尼，这个够？安尼就有够。我头看伊头根本就无出来，结果内底有遮长哦。妹妹，你找的会使呢，2支合格。所以迄头小可青青无要紧。嘿，迄个孙尾小可青青无要紧。哦，迄是孙尾，好。啊，你爸爸话我带你去迄落我做记号的遐，你看卖迄敢会使？害我真足无信心的，因为妹妹找的拢会使。爸爸我找的伫遐，你甲我看卖啊，遮2个。嘿，有啊，这会使吗？这是还袂够长，但是伊就落雨的关系，伊嘿。拢走尾仔出来。你也看这个尾仔拢已经青青啊。好。啊，而且你也看，这落是短短啊呢，有啊。嘿，真的呢，长度差足济呢。哦。啊，这款的孙仔就歹啊，这就适家己啊。哇，啊我找的较会拢是安尼。这阮就普通一般拢用家己。加毛啊！这敢是？嘿，对。我妹妹要安怎？我找的拢袂使呢。我来帮你。你也看人妹妹找着这支人伊这支就。我看。真的呢，伊这内底就足深的呢，所以就是迄头其实袂当出来伤济就对啊。哦，啊，你的这足长的呢。哦，你也看这支孙仔就真水啊。哇，结果我也是安尼，啊是安怎你搁爱甲头乌转去啊？一定爱搁甲砍的，啊无伊的头会烂的。哦，所以这其实佫会继续生。对，啊所以讲有的人签孙啊，啊有的人会讲拍孙啊，嘿。啊其实拍孙啊是头乌开，甲这个头拍拍。哦，就是已经乌出来了啊，才拍的意思。这是阮妈妈，妈妈你叫啥物名？叫赵秋梅，你的兴趣是啥物？困啊。妈妈教我生到足成。妈妈平常时会买物件互阮食。妈妈，你感觉阮有乖吗？有啊，你足乖啊！叫你来伫遐园做工课，你嘛是会来啊。啊，叫你斗做厝内底工课，你嘛是会做啊。你甲哥哥拢足乖的啊。啊，
妈妈，我感觉你嘛足乖的。我本来就足乖的啊，是你拢有当时足搞怪的啊。所以妈妈迄个妹妹伊其实为细汉就拢伫咧遮咧佚佗啊，嘿啊，差不多是几岁来遮的？幼儿啊就开始啊，搁咧抱的时阵。啊伊就睡着啊，啊无就伊也无爱困，伊就伫遮耍土啊。伊家己会伫咧遮找代志做，自细汉就做啊家己找代甲志做。哥哥啊，啊小时候阮有咧小妹啊，拢摕去菜市啊，啊伊就囥伫顶管嘛，啊伊就摕一个笋仔海食，伊就开始食，规个拢食了了。伊家己一个人有法度规支个了了。系啊，有够厉害的。你家己敢有会记字？会记字应该我袂记住啦。伤细。伤细汉啊！啊，迄种摕迄个互你个，你袂无？差不多咱咧工课一下，我就感觉有够忝的，因为咱超级早来的呢。但是爸爸拢5点，4、5点来。伊拢遮早，日头还袂出来4、5点的时阵来遮做工课，等到会较凉。哦，啊，寒人敢会做寒的？寒人，无咧太伤吧？是啊，寒人时阵也无收啊。哦，搁学着一课啊，我毋知影呢。啊，你敢有看迄个爸爸咧做工课时阵，敢有受伤过？爸爸手拢不粗，哦，就是做工课，手拢粗粗。有时阵就是我看到爸爸，然后我就去揢药，摕药啊，甲伊抹。哦，安尼你做大心的呢？你较头赤，你是毋是惊？你是毋是会歹势？爸爸，你甲爸爸拢较避暑，恁平时袂去讲这，还是你甲爸爸敢会迄个讲悄悄话？什么爱得出来？哈？就是叫无遐轻，安尼上车，安尼伤车？莫用上车。好，啊是去互爸爸哦。莫伤过啊，我的孙倒啊出来哦。好，你要坐较过来无？爸爸，你平常时咧用这个时阵，迄个妹妹应该会伫遮斗相共捡。嘿，拢差不多，若有假日啊，因有法度啊，无咧读册啊。普通时啊，就是你家己处理啊。嘿嘿嘿。啊，因斗相共敢有较紧？会啊，当然会较紧啊。放遐。是安怎即个尾啊，即节爱甲挂掉啊？收啊较平。收较白是安尼较好卖哦。嘿，较水啊，因为阮高笋场啦，所以讲这个价钱较无像伫菜市啊遐尼悬啦。好。啊，若你家己起市啊卖，敢会使？会啊，市啊咧卖一台斤就拢150啊。安啥你无按算要家己起市啊卖？无用啊，伤过换啊。哦。啊，你着迄落啊，请童工，啊，因着爱拜六礼拜较有用。两个去拜。较早因嘛是拢有啊，有咧斗有出去斗小卖啊。这无农药的，这拢现白的，当现价。现价？青价？对啊。好，咱技能3。真正都想来啊！无味。袂苦，是甜的呢。好是啊。安尼妹妹，今仔日你要来甲咱上什么台语课咧？第二个，这是笋菜啊，笋菜啊，笋菜啊是咧做啥物货？是咧炒笋啊。哦，安尼咱搁做伙讲一道笋菜啊。安尼咱第二个是第二个是鉛笔啊，鉛笔是咧做啥物货？是咧砍头的。甲头砍起来的。好，安尼咱搁做伙讲一道鉛笔啊。安尼咱第三项是笔头，啊
啊，低头的作用是啥物货？甲头骨啊松，好，安尼咱搁做伙讲一道。低头。安尼即马第4项是啥物货？这是鸡啊，啊，鸡啊是咧做啥物货？是咧测底啊，安尼咱搁做伙讲一道。鸡啊，安尼拢学会晓吼。我甲你记会。啊，你撸这你袂当行比我较慢的。我用行个比你撸的较紧。啊，你爱小等我一个好啊。啊，伤紧啊！这样呢，动袂掉呢。刹车。对啊，人工刹车。人工刹车。嗨，大家老老诶。行。靠！你快甲咱叫，不会，你确定？你确定？没啦，伊叫啥物货？豆腐。伊叫豆腐哦。嗯， Hello，这有细甲只的狗仔呢，好小只，有够细只的狗狗只。这是伊的囝。咱这两只敢有号名？这豆乳，这豆皮。哦，妈妈叫豆腐，啊伊叫豆乳，伊叫豆皮安尼。哇！安尼即马咱迄个小 baby 咧食饭啊，咱莫甲伊吵，咱甲伊拜拜，豆腐拜拜。生气，足够水的。小细只的狗仔其实你拢会甲伊有熟识，伊嘛拢认会出你哦。还有一只，迄只叫啥物货？迄只叫米雪。米花哦。嗯啊，是安怎恁这狗仔的名拢是和食物的名？这咧，这开搁有一只，这只叫啥物货？大地，一株激动。咱偷偷仔对伊行，看伊要去对，好无？技能3，哎，你哦，咱咧做生迄个7、80岁的老阿嬷，啊，在咧公园开讲。阿伯，你好，我买这2支，安尼偌济？ 2支45。谢谢。阿伯，你这伫遮开多久啊？开80档啊！ 80档哦。哦，遮久啊，伊比咱拢较大。你讲我孙仔吼，生个悬生大，那生个水。伊嘛像我遮乐卡。好，阿伯谢谢哦，我应该去外口，拜拜拜拜。快点，注定。做甜的。啊，你甲哥哥嘛拢会来遮食冰？就是买了转去食。哦，买倒去厝食。嗯。咱家附近迄边遐行过是去对啊？无状元嘛。对啊，迄边遐直直行，要行迄对。阿莲，哦，遐直直去就阿莲啊。啊，恁家会走到遐去？袂吧？啊，所以平常时你除了来遮食冰，你搁会去对老学校去学校，遐食冰。去学校食冰。嗯。哦，啊，搁有咧。看人拍球，拍什么球？棒球甲棒球。篮球。哦，啊，你敢会落去拍？袂。唔对啊，你就是伫边仔看尔。棒球有时阵会去。啊，哥哥敢会去？嘛，所以恁2个人会做伙来遮买冰，啊，搁要去国小安尼。甲朋友。后甲朋友嘛会做伙。哇！这是迄个凉拌的。嘿，对。啊，毋过即马搁烧的，啊，这阮的特制酱的。哇，有柠檬。家己种的笋啊，嘿。啊有当时啊来捞一寡咱较介意食的笋啊。这再来都像迄个泰式的凉拌的味。蛮好吃，妹妹很喜欢。加柠檬加足清爽的味道，若是有变过的话，搁愈凉。啊，平时啊，恁除了就是带囡仔去迄个园林，恁敢会搁
传因黑白捞。那假日拜六礼拜就传出去黑白佚佗啊，看有啥物所在伊毋捌去过，啊，就风景区啊，啊，就去遐行行的。你敢有感受到爸爸真正有做认真咧陪伴你呢？啊，啥你会想讲，就是拜六礼拜拢会尽量要陪伴遮个囡仔？趁因即马细汉吼，还阁要含咱做伙。当因读到高中、大学的时阵，因就较无时间，人啊要含咱做伙，伊会含同学要做伙。真是的，真是的。嘿啊。大汉了就较无时间。啊，因即段国小、国中的即段时间，咱陪因，互因有一个童年的回忆。啊嘛，培养即个感情，因以后嘛会含咱较亲近。你无要搁看？你个爸，妈妈煮遮济，你无甲捧场者？画图要画啥物画？爸爸，画爸爸，所以爸爸真是咱的妈斗，所以咱就看爸爸安尼甲画落来。哦，好哦。嘿，你有看你的目睭，是画甲足像的。两个三角形。你的爸爸的爸爸是两个三角形。好，魔术拍画。有啊，你有甲爸爸迄个美人尖画出来啊？你感觉我画敢有像？我的嘛无像。你感觉我两个画了安怎？水莲目睭画了有够水，现做无？真是的。啊，你甲我画了较老。我甲你，我当初我甲你画较少年，结果是较老。像讲妹妹遮有耐心，然后伊咧画嘛可爱。妹妹，爸爸讲你足有耐心的呢。爱甲你共款做有耐心嘛，你有嘛有法度坐咧遮，互伊安尼豆豆我甲你画。我感觉讲妹妹伊的个性就是一开始你感觉伊做安静，啊到落尾你嘛会感觉哇，伊真正做安静的囡仔。你甲伊问问题，伊就是拢会透过笑眯眯来甲你回答。啊，伊若笑眯眯，我就感觉哇，足温暖、足古锥安尼。印象上深，搁有我嘛上喜欢伊的所在，就是我发现妹妹咧画图的时阵啊，就是爸爸会伫咧边仔用足温柔的迄个眼神，就是甲因查某囝紧紧上安尼，嘛会互我想到阮爸爸，就是伊袂透过用讲的来表达伊对阮囝儿的疼，就是伊会透过行动啊来表示。所以我就感觉即家伙仔就是虽然做日常生活的一切，啊，毋过伫咧我的头壳内底对我来讲是印象足深的。加班啊，做侪，所以爱起班。哦，所以你这即马迄香，安尼一直为我的面吹，就是咧甲我赶网啊，对对啊。我安尼我加用一挂，因为我做惊网，做惊网，我嘛甲你用挂。妹妹，咱到关迄个水。哦，妹妹我播啦，妹妹就看无法，你叫妹妹播。你我相拄伫咧迄一天，相成的。这是低头，啊，低头是咧做啥物货？甲头骨的伤。甲头，甲头，毋是甲头，甲头骨头伤安尼会做恐怖哦。